哎，你看，我的发票对中1000元呢！等一下，我们去超商兑奖，今天晚餐我请客。哇，你难得人品大爆发耶！不过你怎么还在拿纸本发票一张一张兑奖呢？你可以申请手机条码，并且下载财政部统一发票兑奖 App。消费时请店员刷手机条码，开奖后 App 就会自动兑奖喽。太方便了吧！这样就可以省去整理发票及兑奖的时间了。而且啊，设定好领奖账户，点选我要领奖，中奖奖金会及时汇入账户，还不用缴印花税哦。像你这次中1000元，就不用缴4元的印花税。如果是中1000万，就差很多了耶。不用出门，还不用缴印花税，这么好康？对啊，使用云端发票，除一般奖项外，还能享有云端发票专属奖的兑奖资格，总奖金高达9.67亿呢。走吧，快请我吃饭吧。兑发票，领奖金，统一发票兑奖 App 来帮您。